雪谷主回来了没有？雪谷主回来了没有？就一樽惊鸿尘，风雪夜。是你把他送回来的吧？雪谷主受伤了吗？雪谷主人呢？ 你们谷主是受伤了吗？他人在哪儿呢？啊，小城，说话。霍公子，子夜的已经不在了。 万里山海一程，我为你投身。守在每个夜深，为你长着灯。千愁万恼，余生又怎会脱身？爱似雪落无声，又席卷石昏。 你醒了。
他是金针封喉，自尽而亡。怎么会如此？你可知失魂散毒药之手无药可解，唯一的方法就是以命换命。子夜为了救他的弟弟，把他身上的毒引到了自己身上。失魂散残忍之极，他不光会一点一点侵蚀人的身体，让人变得面目全非，他还会失人神智。子夜定是想在失智之前带着美好的回忆离开。你知道的，他没几个朋友，他不想忘了我们。明明约好了要一起共饮的，他最后昏迷的时候都还念着要回药师谷，是因为想最后再见你一面吧。只是他体内的毒素发作，再加上寒气，他定是忍到了极点他才会。回来的路上，我无数次地问我自己，如果我再早一点点遇到他，我遇到他的时候若还有一口气在，我会不会像当年那样再救他一次？我心里无比感激上苍，没有让我来做如此残忍的决定，因为我做不到。但是子夜他做到了，他选择牺牲自己的性命去救别人。作为师父，我比他怯懦；作为医者，他比我无私许多。他走的时候，可还安详？安详，走得很体面，是他想要的样子。我只差一日啊！我只差一日啊！为何不能等着我？
有闯过多少人间的浩瀚，我们如孤帆飘摇着寻找岸，跋涉过了万水千山，又何惧命运的霜寒。若长夜既然，我便为灯盏照破一生黯淡。是因是果，是劫是缘，是宿命纠缠。子夜一直在等你回来一起喝酒，离开药师谷的时候，他特意叮嘱，如果有一日公子来了，要告诉他，求意替他埋在梅树下了。这封信子夜错过了。这几十年啊，每年我都会来陪你喝酒，如今我这酒量可不比你差哟。来吧，还是照旧啊。三星照，五魁首，六六顺。你输了啊！我来替你喝。有月光轻洒千里，雨天满荒芜，我心变穷途，于是写江湖。再来，三星照，八匹马，六六顺。我用绿衣星美酒哄你笑，我喝我喝。这要说以前呀，我总是赢不了你。现在你呀，可赢不了我喽。